眼前呆萌的小毛驴不只会说话，而且速度也是相当惊人，可以不吃不喝跑上几天都不带喘气的。而在头一天夜里，他还是一匹高贵的白马，只因贪玩一不小心掉进了水坑，刚好被路过的伊万发现。可是力量太小了，根本就拉不上来。这时看向了后面的水车，将绳子绑在上面，爬上水车，奋力的踩动踏板。白马成功的获救，可刚一上来就瘫坐在了地上，看着伊万，眼角流出了感恩的泪水，接着发出耀眼的白光，就这样奔向了远方。 第二天刚亮，伊万就被一头驴叫醒。原来他是昨晚白马的儿子，变成毛驴来报答他的救命之恩，让伊万骑在自己的身上。紧接着一个加速，一溜烟的跑到了数千米之外，问着男孩：“你还有什么梦想？”毛驴竖起耳朵，直接来个千里传音。召唤回伊万的两匹赤兔马来到了集市。没有出过远门的伊万看着什么都是好奇。由于两匹黑马过于优秀， 很快被周围的百姓围观，同时也被城堡上的国王发现，一眼就相中了他手中的黑马，直接下令让士兵牵走了。懵逼的伊万反应了半天：“喂，你还没给钱呢！”小毛驴再次千里传音，两匹黑马直接破开城门跑向了伊万，这让老国王十分不满，脸都给气白了。可眼前的人这么多又不好太过分，只好先将他带回皇宫。每日看着伊万是越来越讨厌，就让伊万出差完成一个不可能完成的任务，那就是让他抓回传说中的虎凤凰。 伊万只好骑着小毛驴出发了，来到了一片沙漠绿洲。到了晚上，伊万扔出了坚果，等待火凤凰的出现。许久之后，地面开始散火，紧接着，真的有火凤凰的存在。贪吃的他很快看到地上的坚果，翘起兰花指，拿起一个直接就吃了起来。别说，味道还不错，开始一个接一个的吃了起来。 渐渐的，就像喝醉了一般，晃晃悠悠的便倒在了地上。伊万看到，赶紧叫醒熟睡的小毛驴。这时，一只凤爪伸向了眼前，把他吓得顿时目瞪口呆，赶紧起身逃跑。火凤凰在身后穷追不舍，千钧一发之际，小毛驴及时出现，将火凤凰撞飞了出去。这下彻底激怒了他，挺直了身体，张开了翅膀，直接将身边的树木燃烧。然而低头一看，地上还剩最后一个，抓起坚果便扔向了空中。 吃货果然不长记性，落下直接掉进了水中。伊万看着缠满铁链的火凤凰，同时凤凰也在悲伤的看着他。突然，从他眼角流下一滴热泪，刚好击穿了自己新买的皮鞋。伊万顿时心软了，打开了铁链上的枷锁，让他回归大自然，重获新生的凤凰展开双翅，直接向天空中飞去，盘旋在半空扔下一朵羽毛，拿到羽毛的伊万只好空手回去复命。由于没有完成任务，国王正好借此机会除掉他。就要手起刀落的时候，地上的羽毛突然燃烧起来。 整个天空充满了红光，原来是火凤凰来了，盘旋了一圈，落在了高塔顶端。整个城市顿时亮如白昼。国王看着人们对他的爱戴，心里更加不是滋味，决定派他去完成下一个任务，让他前去极寒之地带回雪山公主。有小毛驴的陪伴，很快找到了宫殿的入口。被冰雪覆盖的大门让普通人根本无法进去。这时，羽毛自己飞出，直接穿透了冰层，却没有任何反应。结果下一秒。 很快被眼前的景象震撼，忘记了被冲下山坡的小毛驴。来到了宫殿的内部，看到有无数个熟睡的公主，根本无法分辨哪一个才是真的。这时，羽毛唤醒了公主，伊万告诉她要带她去跟国王成亲。常年在沉睡的她非常的无聊，听到成亲很快便答应了。离开的方式也是非常特别，带着伊万在万米悬崖便跳了下去。由于过分紧张，不小心踢破了公主的裙子。 这下降落伞，失去控制，二人急速向下坠去。危急时刻，小毛驴长出一对翅膀，成功的托起了二人，将他们带回了城堡。沿着完成两件不可能完成的任务，人们对他更加的拥护，这让国王对他的恨意更深。当晚就要与公主成亲，可这一路走来，公主早已对伊万心生情愫，对国王说没有祖母的戒指就不会结婚，而戒指多年前掉进大海，早就不知去向。这时，伊万进来主动要求完成这个任务，真是个木鱼脑袋。很快骑着小毛驴飞向了大海。 天空中无数金鸟飞过，躲闪不及的伊万直接掉进了海中。伊万指着前方大喊一声：“那是个啥？”眼看海水越来越近，小毛驴带着伊万成功的躲过了海啸，看到了一个比小岛还要大的鲸鱼。这个比小岛还要大的鲸鱼不知犯了什么天条，被树根铁链捆在了这里。此时的他看着伊万再次哭泣，伊万读懂了他的悲伤，为了救他。 骑着小毛驴飞进了鲸鱼的鼻孔，用翅膀划着鲸鱼的鼻子，鲸鱼瞬间睁开铁链，立起庞大的身躯，张开了大嘴，突然间打了一个喷嚏。这时卡在喉咙的数百条小船也被喷了出来。为了答谢他，让一个红色的螃蟹把戒指送到了伊万面前。拿到戒指的伊万找到了公主，没等表露自己的心意，就被国王发现抓了起来。
为了处死伊万，早上就准备三口大锅。第一口锅就是装满烧开的水，直接就将伊万推了进去。公主见状，摘下自己的戒指扔向了锅中，一下就将伊万弹飞了出去，掉进了下一口零下500度的锅中。瞬间将他冻住。这时火凤凰赶到，控制自己的羽毛钻了进去。伊万再次被弹了起来。 掉进了第三口锅中，这次人们等待了好久都没有动静，心想他一定是领了盒饭。公主痛苦的捂住双眼哭了起来，而大家没有注意此时的天空，落下一朵洁白的蒲公英，发出明亮的光，漂浮在锅的上方。下一秒，伊万被金光笼罩，缓缓地从锅中站了出来，慢慢地飘向了公主。国王看到走出来的伊万大变样，他脱掉衣服也要回炉改造，结果却被一个气泡包裹，无论怎么挣扎也是挣脱不掉。 直至飘向了远方，因为他没有伊万那样的毛驴朋友，奔跑了上千公里，直到天边找到了一颗可以改变生死的蒲公英。就这样，伊万成为了新的国王。而此时的小毛驴悠闲地躺在草丛中，看着天空。伊万带着公主也找到了他，对小毛驴有说不出的感激。从此，伊万与公主过上了幸福的生活。